下面我们来讲咳嗽的调理方案。那这咳嗽呢，有的呢是刚刚咳嗽有人呢是久咳。那如果是刚刚咳嗽的，那建议疏通经络相对更快一些。如果是久咳的，那么在疏通经络的同时，那对于足底反射区也要坚持实践。那从足底反射区的方案来看，首先左足的肾上腺、肾、输尿管和膀胱作为基础反射区，每个位置点按1分钟，重点的对肺、喉和气管以及甲状旁腺要进行重点的刺激，因为它们都可以直接去调节到这个肺。最后用右足的肾上腺、肾、输尿管和膀胱来收尾。肾上腺的反射区在肾的内侧上方第2指骨的中段，在这个位置就是肾上腺的反射区。肾的反射区在双足底第2和第3指骨的近端，脚掌会形成一个人字形的这样一个区域。好，它的后方凹陷，这就是肾的反射区。从肾的反射区到膀胱的反射区，那这一个弧形的连线，我们依次点按，这就是输尿管的反射区。膀胱在舟骨的下方，当我们把脚趾绷紧的时候，有一根肌腱这就是拇展肌，拇展肌的内侧，那这个位置就是膀胱。肺和支气管的反射区是在斜方肌反射区的后面，是在第2到第5直指关节上这一横带，这是肺的反射区。那么它向第3指延伸的这个区域，这就是支气管。喉与气管是在第1、2直指关节之间的这个区域，就是喉与气管。甲状旁腺在第1直指关节前缘，这个就是甲状旁腺。肾上腺的反射区在肾的内侧上方第2指骨的中段，在这个位置就是肾上腺的反射区。肾的反射区在双足底第2和第3指骨的近端，脚掌会形成一个人字形的这样一个区域。好，它的后方凹陷，这就是肾的反射区。从肾的反射区到膀胱的反射区，那这一个弧形的连线，我们依次点按，这就是输尿管的反射区。膀胱在舟骨的下方，当我们把脚趾绷紧的时候，有一根肌腱这就是拇展肌，拇展肌的内侧，那这个位置就是膀胱。那么经络处方，如果是早期的刚刚发生咳嗽的，疏通肺经的易堵塞穴位是最快的。那么对于久咳之人，由于伤了脾胃之气，所以也需要疏通肾经和脾经。特别是感冒之后、发烧之后的那种痒咳，疏通肾经堵塞穴位和脾经堵塞穴位，这个效果是很快的，因为它就是鼓舞了正气，来补益这个肺气。三焦经因为中医的三焦和肾，它们是五脏旁通的关系，所以当长期咳嗽，甚至说有人只在晚上咳嗽的时候，三焦经要作为重点。所以肺经、肾经、脾经和三焦经的易堵塞穴位疏通之后，那么这咳嗽的问题可能会得到解决。